美味佳肴，甚至互相介绍各自的职业和背景。然而就当他们准备享用饭后甜点时，周围突然响起一阵刺耳的广播声。这还不是最诡异的，广播里传出的内容让在场所有人如坠冰窟。那个冷酷机械的声音一个接一个的点出他们每个人的名字，随后揭露出他们各自隐藏已久的罪行：医生醉酒手术致人死亡，警探做伪证害死无辜之人，侍奉上帝的修女虐待致死了自己的女仆等等。广播声戳破了晚宴的温馨假象，众人立马循着声音来到地下室。可等打开房门，里面却根本没有人，只有一台仍在播放的录音机。就在众人疑惑之际，管家抱着自己的妻子匆忙走了出来，显然是刚刚的广播让女人陷入了昏迷。混乱中，年轻的花花公子突然抱起，一把将警探按在墙上，大声质问是不是他搞的鬼。只因在晚餐互相介绍时，只有警探的名字与广播里提到的不符，这一点非常可疑。警探挣脱花花公子，冷静地解释到自己因工作性质，向来在陌生人面前习惯使用假名，其他人也只能将信将疑。另一边，医生则检